游到这个承德风景了啊，云中草原外边这个口这儿。欢迎彪哥，欢迎云南陈老师、云游陈老师啊！感谢陈老师到来，我也把我的小号登上去啊。咱们试一下这个流量怎么样？应该那个这个信号应该还可以吧？我用我这个看播手机啊。欢迎寻有里小号，感谢寻有里走进咱们的直播间啊。这个水烧开了。你们画面那边黑不黑呀？我这边怎么感觉画面这有点黑呀？欢迎小儿推拿，摄像头脏了吗？脏了我给它喷一下那个酒精啊。给它喷一下酒精试试。放。这回怎么样？这回摄像头好点了不？我这个车里随时都放着酒精啊，摄像头一脏了随时就喷。你们那边看的是不是屏幕有点黑呀？我怎么看到我这个屏幕这么黑呀？还是不行啊？还是不行，估计就是角度的问题吧。发虚了，我这样转一下啊，这样转一下，我用后置摄像头试试。这样好点不？这样能好点不？感谢张三吃喝玩乐啊，感谢你们，欢迎老实惠啊。这样应该能好点吧？我用后置摄像头了啊，切成后置摄像头了。现在应该能好点。你站前面来看看。这儿应该就好点了吧？就这样的。刚开播吗？是啊，刚开播啊。你看我离近点好点啊，离远点它可能就有点发虚啊。这样怎么样？不行，我不能背对着你们，我还得来这个前面来啊。我得来前面的，先把咱们这个理论上来讲，这个面应该煮一下，不能够泡应该泡不熟。你再放点，我离远了是不行啊。那我把手机往近拿点啊。这样应该就好点了。我现在用的是后置摄像头，我用我这个看播手机的话，应该是反应有点慢半拍，跟你们打字的话，我倒是能看见。你知道这边得多冷吗，兄弟们？老冷了，才18度、19度。哎，这怎么一夜黄瓜都坏了呀？这样露营生活舒服啊，就是放松放松啊。我喜欢这种感觉。卡了吗？我觉得应该还行啊。反正是这离远了，这个镜头有点虚。欢迎黄老师，欢迎火锅，感谢大家啊！我再接点水，把这个吃的煮一下。你知道为什么要出来体验一下吗？这个出来的话可不容易了啊！我昨天晚上就想露营呢，你去外地了，你顾客怎么办？顾客让他先停了啊，先停诊。先跟客人说那个等我回来再按，就是我
休息了吗？欢迎喜喜，欢迎清晰啊，感谢你们。去外地了，咱们来玩了，跟客人说一声，咱们休假了啊。欢迎燕子，感谢大家走进我的直播间。李老师怎么今天中午？我早晨一直在开车啊，现在才找见合适的露营地。我身后边就是一个大绿的那个草坪啊，大山坡。这是去旅游了，也不算旅游啊，这就出来玩一圈。欢迎迎客松，欢迎李，欢迎语音，欢迎郑哥，感谢郑哥。问你跑哪去了？看不见。我是来河北承德啊，河北承德丰宁的巴上草原。哎呀，这是个月月吧？这个情是月月啊。有手艺走哪都饿不着。我这不是把这个广告牌你看架起来了吗？下午他们在这块儿，我看看有没有人过来，参观我就给他按一下。这多少度啊？你看我这都穿这么厚啊，都已经达到了19度了。注意安全啊，没事啊，这点都不算啥。一会儿就可以吃饭了。你们都吃饭了吗？啊，这火头真大。嚯，哎，这大火苗差点烫了我手。叫我去外面要饿死呀？饿不死啊，咱们谁也饿不死。我跟你说，这个外边这个气罐炉开的什么车子呀？开的轿车啊！我这轿车是能上山、能下水、能拔河。我这个车它底盘特别高啊，是个轿车。镜头没之前清晰了，我是用后置摄像头啊。我现在把摄像头转过来，兄弟们，我把摄像头转过来啊，还用咱们每天开播的这个前置摄像头。刚才把我帐篷都刮跑了。这样好了，小轿车方面呀，风声响的可怕呀。你能听见风声吗？它一阵有风，一阵没风啊。你看看人家廖老师天天人家在外边也是这样搭帐篷，然后弄饭吃，多不容易啊！遇见阴天下雨刮风的，真的，我跟你说，在户外你们过来体验个3次5次，你们就知道了。在户外的话确实不容易啊。我这也是来感受生活来了，什么都得找经验，就跟昨天那个老板这是在哪个地方啊？今天不是老板了啊，今天那个老板给我放了个假，让我出来玩一天。我不怕肚子饿，因为我不会开车，我会开车啊，
我开车非常厉害。一般的我开车上路的话，奔驰、宝马我都不把它放在眼里。你现在去多冷啊？这边是19度啊，花儿朵朵19度，来不来呀？来，我在这儿等着你们啊！妈呀，这气儿也没了，怎么一股塑料味儿啊？欢迎月月啊，月月用个小号进来的，是不是？刚才差点没认出来。忽悠忽悠，忽悠忽悠，这罐气儿怎么没了？感谢刘门啊，感谢刘门的陈哥送来的人机票，这就是体验生活。对，有些时候你要是全国巡游的话，咱不一定天天要住宾馆，有可能会出来露营啊。露营的话，你就涉及到自己的这个吃饭啊，吃饭找地方。哎呀妈呀，淤出来了！哇塞，妈呀，这面给你们看一看，这面好，这面霸道不霸道，香不香吧？就让你们看看这香不香。看见了吗？哎呀，我就忘了拿鸡蛋了，是不是？把鸡蛋往进卡一个，就到位了啊！这男人煮过饭吗？没煮过饭吗？不是，没煮过饭，但是这个面条煮的金灿灿的啊！这小火，你看这家几分钟就开锅了。我再给他欠点份啊，再给他煮一下。在户外啊上班有各种不方便。我跟你们说啊，在户外巡游的话，你出来做这个到陌生的城市做这个10块钱10米的话很难的，根本就顶不住啊，根本就顶不住咱们出来这个费用的支撑。你说廖老师说那个装1000块钱出来，我觉得装1000块钱出来更难啊！装1000块钱，我要装1000估计饿死。我从昨天出来加油，现在加了200多了。然后昨晚上住的那个宾馆花了120，然后我自己买了点吃的，就这样啊。群游哪有那么容易啊？巡游也没有那么容易。风餐露宿的到陌生城市去挣那个十块钱摆摊也挺不好摆的啊。好，有些时候你还得花点车费。看着挺香的，是不是？看挺香，你过来啊！李老师在哪儿？这么冷吗？我是这儿19度啊，我是在那个河北省承德，河北省承德的那个丰宁坝上草原啊。你知道我这罐气儿买了2年了，也没有用完，这个气儿他自己都跑完了，剩半罐气儿了，我正好给他用了。欢迎安然啊，感谢安然来到咱们直播间啊。今天手艺人的话，今天来这个户外啊，下边我现在下边这块就是他们那个，这些那个商家在这块卖这些小吃小喝、牛肉干什么的。上午人挺多的啊，下午估计还会过来一波人。这是去旅游了，算是出来放松一下啊。我天天我感觉我要得抑郁了。这是怎么煮饭用的？什么煮的？用的是那个炉子啊，用的是小气炉。这不我拿它围起来了吗？是个小气炉。行了，关火了，熟了，咱焖一下。一会儿我给你们看看我这小气炉啊。欢迎梅姐，感谢梅姐来到咱们直播间。没想到吧，我以这样的一个方式跟大家见面了啊！大家顺便跟着我一块也出来参观参观。这是在做饭呢，是啊。
这不是我们看见这小炉子了不？小炉子这儿我还搭好了帐篷啊。外边这就叫风餐露宿嘛。你总会有惊喜给我们。对呀，咱们也变得花样的，是不是？玩一玩，别天天就一个样。我带着羽绒服呢，这晚上估计得到晚上得到个12、13度啊。欢迎任慧霞啊！感谢任慧霞来到咱们直播间。做啥好吃的？哎呀，我是泡的方便面啊。这方便面泡的，哎呀，还有个火腿肠呢。火腿肠到哪丢哪去了？那我以后不得背个假娃娃播一播？不行，假娃娃我估计也得违规啊。假娃娃我姐也属于违规呀。你们看见我那火腿肠去哪儿了吗？怎么找不着了呀？看着好凉快。对呀，你们在那边热的出汗，我在这边冻得受凉啊。我觉得应该出来体验体验了啊！不体验体验哪能知道户外这种生活呢？是不是？饭都做好了，就差早见这火腿肠了。我以为火腿肠闹丢了呢。眼镜呢？眼镜得戴上啊！这必须得把这个装备搞到位了。刚才我在这搭帐篷的时候，过来2拨人过来参观我，我那时候还没整好摊呢，就过来参观我。这就对了。对，不戴眼镜你们还不习惯呢，还真的是说走就走。对，我就是没有计划啊，没有计划，然后就加点油，开着车就出来了，奔着草原啊就来了。想那么多，想的太复杂了。我这段时间我感觉，我再要想多的话，就别再抑郁了，是不是？咱们想开点嘛。没人心疼咱们，就自己心疼自己。洗个我妈妈给我摘的西红柿啊，这我前2天回家接孩子的时候，我妈妈给我摘的西红柿。这西红柿是自己家里种的。来贵阳集合啊！等到咱们下半年，等到春节吧，或者是11啊，看看。或者你们来我这边集合也行，我带着你们去那个鸟巢，去那个天安门，去长城啊。大家搓小站子啊，你们把小站子搓好了。下半年梅姐那边也冷得很，那些我全都去过了。西月也来了，感谢西月啊。草原的那个云中草原的外边啊，刚才没有进去，因为那个云中草原那个景区里边它没有信号。哎呀，在户外吃这个面条金灿灿的，油嘟嘟的，然后我再尝尝嘴里的嘴感怎么样啊？